大家实现螃蟹自由吧！这样一只螃蟹15块钱，你敢信？当我正在吃饭，遇到来卖鱼的当地人。哇，番鱼，1000呀！狗屁，太贵了。啊！30块钱2条啊！15000。咦，15000，好，成交，拿钱去。回来。这个15000阿里买的2条石斑鱼，1万是15块钱，这个就是22块5毛钱2条。你们觉得划得来吗？我觉得1万差不多了。其实我们可能讲价，他提着走，他又会回来了。真的吗？但是你现在已经成交了，你咋好后悔？今天呢，在这儿遇到了一个环球旅行的小姐姐跟她的朋友，然后我们在这儿一起住在这儿，吃了一顿。没想到我还买了2条鱼，看，这是我们吃的中餐，只剩饭渣了，好香呀！本来是给狗吃的，我不舍得了，好好吃。刚刚卖了我们鱼的，又过来卖螃蟹了，看看。他这个不值5000，哎，不行，你这个骗子，不要。1万一只，我看看，这么大一只啊，多少钱一只啊？他说1万，1万。我这个确实大，5000卖不卖？1万15块钱一只呢。太贵了，你走吧。那个太贵了，跟他说6000，那 six，看到钱了，他们马上你看就不一样了，导出来让我们自己挑3只。这个大码大把。这个，这个是30块钱买3只，让我们挑3只最大的。哎，这个小，这个小，这个小，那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公的 female 妹，这个是母的，好开心。B， 哇，那下面那个有个超大的，哇！夹下来了，他把它给杀了。哇，这个螃蟹好巨无霸！哇！你怎么抓到这只螃蟹的？我都好奇。耶！他们说这个太大了，这个得卖高价了，3万5，2万5最多了，30多块钱差不多了。给，可以了，2万5。对啊，我也觉得可以了，那他再走吧。他不好拿了，现在都。他们在考虑要不要卖给我了。好了，2万5成交了3只。Wait， 你这个，你那个怎么给我嘛？你真的是 ，Wait， 我拿个桶过来。这个桶给你。哎呦，放不进去哦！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他都学会了。我的妈呀！咋整呀？这个腿要还给我们，这个腿好吃啊！没收上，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！赶紧带回去。我们好快乐，快乐。我的房间太乱了，不要看。我不看。他们把这3只螃蟹就丢到我的那个浴室了，这是我的房间，他们房间在隔壁。我现在打开一下这个，它会不会出来？哇，这是太厉害了！我怕他明天买不到了，我们明天还想吃螃蟹，所以让他再挑一个大的。biggest， 把家底都掏出来了他，好快乐！买螃蟹真的好快乐，这么大一只。在马达买螃蟹真的是，这只好大。等会儿他在。看一下，哇，这只好大！哇，行，就这只了，好。OK，就这个了，来。
我跟浅浅一人1只。这个螃蟹10块钱1只，这个螃蟹15块钱1只。好吃。关起而已呢。2只一起是30块钱。这一期需要去可以。好了，给2万。Are you happy? See you tomorrow, 哈。拜。这样嘛，1、2、3、4、5只，对不对？我们来玩个游戏好不好？我们来玩石头剪刀布好不好？来，3、2、1，石头，你输了。3、2、1，石头，你输了。3、2、1，石头，你输了。耶，3、2、1，石头，我是最后的赢家，好不好？臭不要脸！这是今天买的红心斑，然后当地的蔬菜、小白菜、菌菇鸡汤。今天的晚餐就是这样的哦。